Hello， 大家，我刚取了快递回来。今天上午寄快递，有一个快递小哥长得还挺帅的。然后我刚刚去取快递，居然还是他！天哪，这是什么奇妙的缘分？干芋味的，我的最爱，我去把它冻起来。今天首先在这里化一个妆，我看现在全网都在画那个古早什么韩妆，咱们今天就画一个创意妆吧，反正就不跟大家一样。给你们看，我不知道从哪找到了一个只有一个芯儿没有气垫的外壳，可能就跟我一样吧，就是只有才华就够了，还挺好用的。妈呀，手机没电了，我晕，我得快一点，偷拍。谁给我发微信了？嗨，我刚刚去给手机充了个电，本来想吃个这个的，结果它还没冻好。那你今天就画一个这个香芋妆吧。你们以为只是一眨眼的时间，其实距离刚刚我录视频的时候已经1个小时过去了。老铁，谁懂？真的很拖延症，别管我了。哦，这每个颜色还行哦，深咖色。哎呀，嘴好干呐，知道自己涂了润唇膏吧？OK 啊，接下来我们开始大干特干了。香芋籽，哪个是香芋籽？你把它倒。好，我们用米来涂前边，后边我想用一个黄色。我觉得我今天又像一只小鸟了，那个双眼皮吧。老铁，要不我去拿一个吧？真的，我感觉贴完之后，整个人都变时尚了，fashion 了起来。画个卧蚕啊，这个是我姐姐忘在我这儿的卧蚕笔，从此以后它就是我的了。还是这个紫色，我用它画一个夏至吧。姐的视频没有任何剧本，纯靠现场发挥，所以你们有没有很期待咱们就是最后是一个什么样子呢？对不对？留以悬念。好吧，其实并没有人期待。刷到眼睛上了，看不太出来，就这样吧，不擦了。擦，不能随便，一会儿我还得录那个颜值视频呢。然后凑近一看，眼睛上一坨什么东西啊？粘个夸张一点的假睫毛。老铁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睫毛它好像被人击背了，就是这个东倒西歪的，真的很捣蛋。算了，姐大人有大量，咱们下一步。那个旺旺的眼睛就是又大又圆，咱们的灵感就是一个又 big 又圆，突然有了一个创意。努力了嘞，像不像那个就是迪士尼即将要在那个舞台上一展歌喉的那个小鸟？宝贝，你不要顶我，我在化妆，不然你上来赚钱吧，你上来营业吧，别跑。好可爱，好可爱，怎么这么可爱呢？我突然又有一个灵感，用这个色在这儿啊，好闪啊！我现在像那个鸟皇后，多余的涂在鼻子上，用一个浅的，有一点旺旺的感觉的。旺，很嫩呢，很嫩呀。少了一点零，哎呦 ，Grab 涂否不会读，国图好嫩哦。OK 啦。然后我思考，人到底能感受多少回夏天？亲爱的玫瑰，夏天循着春天出现。冷吃太好吃了，香芋脑袋都快给我臭。